大家好，我是郑国，欢迎大家观看我的视频分享。首先祝大家中秋节快乐。昨天因为一直都在外面谈客户，跟客户聊需求，一直忙得很晚，所以说今天才来录制视频分享一下。其实昨天我是谈了一个装修的客户，他以前是做这个竞价来获取流量的，他说他现在想改变一下这个思路，通过这个站群的方式来拓展我们的这个流量和排名。那么我们在做站群的时候应该注意哪些问题呢？根据个人的经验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在域名的选择上面，这一点非常重要，不要轻易的去注册一个新的域名。如果说你用新的域名去排名的话，可能需要3到4个月的时间，因为搜索引擎都会对新域名进行考核和这个观察期。如果说这个时间的话比较长，所以说我们可以去购买一些这种老的域名，只要这个域名没有被这个搜索引擎处罚过的域名，其实都是可以值得购买的。第二一点就是我们的这个网站的数量，网站的数量的话不要做太多，一个网站的话词也不能太多。如果说我们精力有限的情况下我们做3到4个网站其实就够了。那每个网站给4到5个这个关键词，其实它可以获得很好的排名。比如说你是可以分为茶楼装修，对吧？火锅店装修，还有这个办公室装修，还有酒店装修。我们把这些业务把它分到每一个网站去，内容相符合，其实这样是非常不错的。第三一点就是我们的这个空间，就是一定不要为了省这个费用，把这个所有的网站都放在一个服务器上面，同一个 IP 段，其实这样是不合理的。如果说你同一个 IP 段都是这样的网站的话，那这个时候搜索引擎会判断你的这个操作是在作弊。所以说我们要把这个网站分开存放，就放在不同的 IP 上面去，这样是有利于我们这个后期的更新和维护。第三一点的话就是模板的选择，就是我们不能说节省这个费用而选择同样的模板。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如果说你选择同样的模板的话，这个时候你的收入可能会大大降低。他会认为你的这个源码都是一样的，所以说它的这个收入还有排名它都不稳定。第四一点就是我们这个网站的这个内容更新一定要每个站要有相应的这个内容去做支撑，为我们的这个主关键词也好，还是我们的这个长尾关键词也好，都必须要有内容去支撑它。如果说没有特定的内容去支撑的话，那我们做的再多的这个网站其实也是没有什么用的。所以说我们想把这个网站做好，通过我们一些小站做一些长尾词，一定要知道就是我们网站的独立性，就是还有我们的这个网站一定要包含这个长尾关键词，这样才有可能我们带来这个想不到的这个流量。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再见。